各位家长好，我是国文张老师。等一下呢要做国中国文跟作文的说明在这个说明之前呢，我想跟各位家长介绍一下我自己我在国文的这个领域里面已经教书10几年。一刚开始呢是在大学里面当讲师，大概待了6、7年左右。那后来呢转任到补习班。国小我教授的是国小作文班、次中班，那国中呢有专门针对于作文班开设，还有国中国文，高中也有针对于作文跟国文。教授的这10几年当中，学生超过上千位。这过程当中，我也针对于学校的那个段考跟会考题型，还有甚至是10几年当中的作文趋势做了一些分析。所以等一下爸爸妈妈可以去听到我怎么去看国3的会考，怎么去看国中的作文题目，应该怎么去解题，小朋友应该要怎么去准备，跟怎么进入到国中这3年。